是在你离开之前 Baby I love you I always love you。 小刚周传雄卖力演唱，助阵大陆歌唱节目，不但在现场唱哭许多听众，更让近几年演艺重心转往大陆发展的小刚再一次受到瞩目，双眼不断。但在湖南就有一家酒吧广告写着3月27日音乐教父小刚将亲临表演，您还在等什么，并放上一张酷似小刚的照片，但求证后发现原来他只是山寨版。那真实姓名应该是大家好，我叫大力，希望大家能够大力支持，支持大力。戴着墨镜，留着小刚早期出道时的招牌胡须，但其实周传雄因幽门螺旋杆菌近来整个人消瘦不少，把两个人放在一起其实相似度不算很高。但这位模仿艺人不但多次在节目中模仿周传雄，更传出以小刚的名号四处举办清唱会。这位山寨周传雄唱一场的价码约85万台币，虽然比周传雄一场约165万便宜许多，但还是比当地素人歌手约5万的唱酬高出不少。而这样刻意模仿的捞金行为也惹恼周传雄的经纪人，打算搜证控告。但在大陆这类情形已经不是第一次。遇到了这里的车前，转着我们聊点人世间。先前大陆 DJ 范逸贤也打着林俊杰名号到处举办歌友会赚钱，让唱片公司非常苦恼，也只能提醒歌迷们张大眼睛看清楚，小心别上当。这里面于综合报道。